今天在这找到了这种好宝贝，粪鸡肚。名字虽然难听，却是宝。你见过这种植物吗？别名李碧藤、田鸡草、飞天雷公、千金藤。叶子长得像小簸箕一样，全年可采收，一般多在秋季割取藤叶或连根挖取，洗去泥沙，除去细根，晒干。你知道它吗？